各位伙伴，大家好。那么今天要跟大家分享如何用 OBS 进行萤幕录制哦，就是不管是 Windows 电脑还是 Mac 系统的电脑，都可以用这个软体哦，这套软体把你的电脑的操作画面，或是你要做一些线上课程的一些教学，把它录起来哦。另外也可以搭配这个双视窗的功能哦。那你现在看到的这个画面呢，就是使用 OBS 做出来的效果，是不是很酷呢？那我们接下来就教大家怎么操作。好，首先呢，我们要先下载软体哦，就是在 Google 搜寻打 OBS 哦，你就会进到这个网页，然后依照你的电脑呢来下载你的这个软体的版本哦。那我现在是苹果电脑，就是下载这个。下载之后呢，我们就进行安装。安装好之后呢，我们就把你的这个系统打开来哦，系统打开来。打开之后呢，我们就可以来进行一些基础的设定，好，基础的设定。好，那这时候呢，我们可以做一些什么样的设定？好，那一开始呢，我们可以先来启动你个人的这个视讯设备。视讯设备意思就是，我现在这颗人的头像要先把它叫出来。那可以怎么做呢？就打开这个，然后点选视讯截取装置，左下角这里，点它，按确定。确定之后呢，先把你的视讯镜头接上来，然后再点选你的那个设备，点开来之后就会有这个画面出现，然后再按下确定。OK， 那就会有你的视讯镜头出现。那它一开始是长方形啦，长方形是正常的。那接下来我们要再来启动你的萤幕的画面。你现在看到的是我的多重视窗了，因为一开始会是这个画面，但是待会我们可以切换到不同的视窗的时候，你看这个就不会有那个画面。好。那我们要怎么做呢？我们就点选这个萤幕截取，依照你的设备要看一下那个萤幕截取，然后按确定之后呢，选择，假设你现在是要录萤幕，就是选择截取萤幕输出。那也有些这个伙伴想要录制简报，假设你要用你的 PowerPoint 做简报，那要选什么？要选这个视窗截取。好，那我示范一次要怎么去选择PowerPoint 简报。好，首先你先把你的 PowerPoint 简报打开来，然后这边呢，我们选择投影片放映的方式，然后这边我们选择设定投影片，然后点选观众自行浏览视窗，然后按确定。确定之后，我们再按播放，好，让它变成一个视窗的模式。那这时候呢，我们可以做什么事情？好，那我们点选这里，我们刚才是不是已经选好视窗截取？那接下来我们就选择那个刚刚的投影片，好，选好，这边是投影片就出现了。出现之后呢，我们就按确定。好，你的 PowerPoint 是不是就出现在你的萤幕上？就出现在你的萤幕上。我们看一下它的效果。那这时候我们可以把画面拉大，画面拉大，那这样就有你的 PowerPoint。那另外也有自己的画面，这时候把自己的视讯镜头挡住怎么办？我们这边可以调整顺序，可以调整顺序。那最上面的呢，就是画面，会在最上面，它不会挡到后面，所以这个视窗大小可以自己调整。好 ，OK， 来，接下来呢，我们要跟大家分享我的专属私房秘技设定这个一定要特别注意
好，来让你的影像品质会更好的一些方法。首先呢，我们就点选右下角设定，点开来之后呢，我们就点选输出哦，就我们在这边会做一些参数的设定。那我自己这边影像位元率，我这边会设定4000哦，4000影像，这个剪掉啊。这边输出呢，我点点输出哦，输出这边我们录影呢，哦，录影的路径呢，我们可以设定看你要档案输出哦，要放在哪里。那我自己先设定桌面哦，这个待会会比较容易找到档案。好，所以如果你没有设定的话，待会影片录完档案不知道跑去哪里，你也不知道。所以我们这边就先设定桌面。录影画质，我们这边选择高画质，档案大小中等，意思就是画质是不错的状态。那再来就是档案也不会太大，因为其他的选项可能会让你档案太大，会不是太好上传。好，录影格式这边很重要哦。一开始他给你的这个格式是没办法上传，但是我们选择 MP4 这个格式是非常 OK 的，就是意思就是做完之后可以直接放在 YouTube 上，好，这是可以直接发布的影片格式。好，影像编码器呢，因为我是苹果 M1 系统，所以我这边就选我的硬体设备是 Apple 的。好，那我们音效的部分呢，我们可以选择你的收音设备啦，像我桌面可以设定我的收音装置。好，那这边可以做设定。那影像的部分呢，我们这边解析度就1920×1080，输出也是1920×1080。那 OK 没有问题就按确定，这是大致上你的整个录影装置都没有什么问题。好，那如果你要开始录影的话，就可以按右下角这边，然后就开始录影，再按一次就按结束，影片就会中断。好。那我们这里呢，这边跟大家分享一个大家最好奇、最想学的，就是这个 OBS 的这个视窗呢，到底要如何做这个圆圈圈的头像？这大家很喜欢的一个功能，如何做出圆圈圈的头像？因为一开始它的设定是长方形，就会把你整个房间的画面全部拍进去，这个人的比例是有点大。那圆圈圈是刚刚好，看起来比较好看。好，那要怎么做呢？首先我们点选你的视讯采集设备，按右键，然后点选滤镜。滤镜呢，这边呢，我们待会会新增一个就按这边按加，然后点选我们这个影像遮罩跟混合，点好之后呢，我们这边就可以有选项可以选。那在选的时候呢，我们这边就选阿尔法遮罩，就类型选阿尔法遮罩。那档案路径呢，我们这边呢要先准备一个档案，什么档案？我们跟大家介绍一下待会呢，我们要使用的档案呢就是一个 PNG 档，记得是 PNG 哦。你可以去 Google 下载一个黑色圆形 PNG 档的一个图片。好，记得是 PNG 不是 JPG 因为呈现的结果会不一样。PNG 下载好之后呢，就按这个就点选它，点选它。点选好之后，你的头像就变成圆形的，这是正确的做法私房秘籍推荐给大家。好，以上呢我们这些基础设定也就帮助你就是做一些萤幕上的录制。就用 OBS， 虽然它是直播软体，但是它也可以来做这个线上课程啊，或是线上教学，或是你要做 YouTube 都可以非常好用的这个录影操作工具，推荐给大家。那最后呢，喜欢我们这个频道，记得帮我按赞、订阅、分享、开启小铃铛。那我们下集见喽，拜拜。